这里呢，我想跟大家谈一谈区块链这个话题。那么谈一谈区块链云计算到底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所以我把今天话题的题目定为 Building with Blockchain on AWS。众所周知，区块链是一个热门的技术，在我们的媒体，在我们的交谈当中呢，无数次的大家在沟通区块链相关的这个内容。我们非常想知道的是，区块链除了我们所熟知的那些应用场景之外，究竟还有哪些潜在的价值，能够有哪些颠覆式的技术能帮助我们在未来无论是企业创业以及在技术创新领域得到更多的突破。到区块链技术呢，我们在我们头脑当中第一个出现的概念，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包括我在内都是比特币。那比特币呢，应该是大家非常非常熟悉的这样的一个话题了。每个人对于比特币有不同的看法，或者是积极的一面，或者是消极的一面。事实上，可能我们在座的各位啊，由于各种原因对比特币的了解啊，受限于相关的知识和局限，仅限于其中的一个方面。这里想给大家看到的是，今年年初的时候呢，当我在社交媒体上看到这样一个照片的时候呢，我转发在微信上转发的这样的照片，它告诉我们的是，在巴基斯坦的一家商场，它提供了比特币的购物的这样一种卡。如果是我们看到照片上有这样的报道的时候呢，还略显得有点惊讶的时候呢，这是我大概两周之前在札幌的中央车站的一个商场当中真实的看到了这样一个海报的时候呢，给我那种触动。事实上，当我们看到在街头遍布的比特币 ATM 机以及在商场的比特币促销的海报的时候，那种真实的冲击让我们真实有一种冲动。我们特别想知道的是，比特币究竟还有如何的潜力去影响去改变这个世界。但是谈到区块链呢，我们应该想到的是，这不仅仅只意味着比特币，实际上还有许多相关的概念或者延伸的这样概念呢，也不断的在出现。例如智能合约以及分布式计算、分布式账本技术，那么这些都是我们从技术层面看到的区块链所带来的这样的一个成果。我们有的时候也会在想，那么除了比特币之外，我们如何能够利用这样的一个技术在很多领域里面产生那种颠覆式的创新。在过去的几十年里面， IT 产业我们看到了由于一种技术的出现对整个产业产生的这种改变，从60年代的这个巨型机，70年代的个人电脑，80年代的网络，90年代的互联网外部技术，以及到现在的云计算、人工智能、移动互联技术等等。我们看到的是每一种孕育出来的新兴技术都对这个行业、这个产业、这个世界产生了难以估摸的这样的影响。那么接下来比特币的特点会不会产生这样的结果呢？那么归根结底，比特币究竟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技术特征呢？我们归纳起来无非是共享的、安全加密的、分布式的一个账本的这样的概念。那么这些概念看起来可能是以往几十年 IT 技术发展的一个结晶，但是把它们结合在一起产生的能量可能远远超出了我的想象。我们可以顺便回顾一下比特币或者说区块链技术发展的一个历史。那么区块链技术诞生的这个源头还是比较久远的，在1997年的时候呢，就有科学家提出来 Digital Currency 以及 Smart Contract 这样的概念。当然那个时候呢，这种概念还仅仅留于在学术界的一种理论的探讨。到了2009年，中本聪发表了那一篇让世人惊讶的论文，正式奠定了比特币的出现以及区块链技术逐渐成熟。到了2013年的时候，众所周知，智能合约的概念被提出来，我们也成为了区块链2.0的一个标志性的技术。那么到了2014年和2015年呢，我们看到在零售行业，在这个物流供应链行业当中，许多企业已经开始尝试将区块链技术应用到他们的行业当中去，无论是对这个区块链这个商品的追踪，以及在这个零售行业当中对交易的这样的管理等等，我们都看到了这样一种苗头，就是用区块链去减少我们的成本，增加我们的流通，用自动化的手段去解决我们面对的问题，这样一种可能性。到了2015年到2017年的时候，我们认为这是一个比特币或区块链技术不断成熟的一个年代。我们看到了许多企业开始着手去应用这样的技术，在不同的领域当中得到了一些证明。
那么2018年，我们随着监管的严格，我们看到了越来越多的区块链的应用场景的出现，而不仅仅是一个数字加密货币。我们看到了绝大多数企业已经开始尝试将区块链技术与传统的行业做结合，所以我们可以展望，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区块链的发展应该是更为迅猛，而且尤为喜人的是，它可能会在许多传统行业当中得到更广泛的应用。我们非常期待着这一天很快的到来。那么对于区块链来说，我们究竟从当中能得到什么呢？区块链技术呢，简单来说，它是一种将连接的这个交易的数据通过加密的方式进行存储，那并且呢解决了信任的问题，这样的一种最简单的表述。那么随在我们如何实现这一点呢？加密的技术确保我们这个数据的安全，那么去掉了中间人呢，使得我们的交易的环节在减少，我们的成本在下降。那么自动化的方式和技术手段也确保我们交易流程变得更为平滑、顺畅和简单，容易执行。于是呢，我们通过这样一种技术的积累，我们看到了这样一种技术的应用在很多领域当中帮助我们解决了真实的一些问题。那么在这样的一个环节里面，最重要的是它取消了传统意义上的中间的环节，没有一个人或者企业能够掌控这一切，它对于我们每个人来讲，每个参与来说都是一个平等。那么信任的机制在一个不信任的环境里面被确认下来了，我相信这个伟大的创举可以帮助我们的互联网以及互联网相关的这种交易或者相关的领域的应用变得更为的普及。那么比特币它的价值我们如何去区块链的技术它的价值我们如何去衡量？我们抛开传统的我们熟悉的数字加密货币，我们看到所谓的区块链它的核心的价值无非是三点。第一种呢，就是将这个数据以安全加密的方式进行存储的这样一种方式。那这种方式呢，确保了在互联网这样一个我们认为并不安全的环境里面呢，数据以安全的方式进行存储和管理。其次呢，在我们的交易环节上，我们在一个不安全的、不确定的网络环境里面，实现了一种安全、信任的交易的环境。那么这是一种伟大的一个突破，使得真正的平等的在没有信任前提下的交易变得可能。更重要的一点是，这样的交易的完成是通过一种自动化的技术的手段去完成它，中间呢并没有所谓的中间人的存在，所有的成本被降低为最小的代价。那我们看到这些最基础的价值，也许我们看起来并不是那么特别的特殊，但是可以想象说，这种技术的应用程度可以让我们每个人从我们的工作当中去受益。我相信这恐怕就是区块链最大的一个贡献。那事实上，在区块链的发展过程当中呢，我们看到了有许多技术和协议呢不断的出现，而且这种变化的势头呢非常的迅猛。那无论是我们之前熟悉的链状的协议啊，包括这个晶体的协议，包括呢图状的协议，以及现在的这个 DGO 有像图的这种方式方法等等，都可能产生出很多有用的应用场景，而且这种发展速度越来越快。我们也不假设说未来我们看到的只是现在的这些现状，恐怕会有更新的方式方法不断的出现。所以对于这样新兴的技术来说，我们不大可能用一种技术、一种方式、一种服务去解决所有的问题。我们需要的是因针对这个行业不断发展的技术，那以最好的方式提出相关的实现的方法和解决方案，这恐怕才是我们在不断发展行业里面进取的唯一的原因。那对于区块链技术来说，我们如何去衡量它？那么对于区块链技术讨论已经有很多很多了，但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对区块链技术的一点看法。首先一点的话呢，区块链最大的一个价值就是在互联网环境下里数字的确权。我们强调的是在互联网时代，我们的所有权的问题通过这样一个简单的技术手段确保明确下来，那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巨大的进步。其次呢，在一个网络环境里面建立这种信任的机制和关系，我相信这也是我们所需要达成交易的一个基础。另外一点呢，就是没有中间人的观点。我相信我们在座各位都熟悉了网络交易，恐怕在我们今天所进行的每一个网络交易里面，一定会有中间人的存在，或者是电商的平台，或者是其他任何平台等等。那么我们的理想状态是在互联网环境下没有任何中间人，
那么这个交易的成本会最低，而且在信任和所有权的问题上我们变得更为透明和直接。那么最后一点呢，就是区块链技术它是以自动化的方式通过技术本身去完成的一个交易，那么这种方式使得我们所有人可以参与的这样的环境呢，以技术的手段去推动和实现它，并没有其他的任何的干预和影响。那么这四点就是我认为区块链对于整个商业环境最大的影响和价值。那么区块链技术呢，在技术应用场景里面有很多很多，这些应用场景包括了这个去中心化的这样的交易，去中心化的一种交互的环境，那么以及呢这个数据的安全的管理和储存。那么更重要一点呢，就是取消了中间人的机制，并且数据的管理是一种技术化的方式。所以通过这个角度去看到，在未来应用场景里面，对于更宝贵的更有价值的数据的管理和应用，应该是区块链针对的最有效的一种方式。那么对于整个市场来说呢，我们看到今天可能最热门的区块链的应用场景呢，就是比特币的技术。但是比特币不代表区块链，而区块链更有价值的在于说，它对整个市场，尤其在传统行业当中的巨大的影响和潜在的颠覆的价值。那么按照不同的统计啊，从这个咨询公司的一些研究报告，我们看到整个市场对于区块链的预测有非常非常大的一个期望值。那么埃森哲告诉我们说，到2025年，在银行领域当中啊，它的价值大概是80亿到120亿美元的价值。那么德勤他们的预测呢，到了2020年，全球大概会有65%的企业会已经应用了区块链相关的技术。至于其他的像创业企业或者新兴领域应用这样技术的这个场景，应该是不胜枚举的。所以可以预见的是，未来的区块链技术发展应该在企业有更大的发展和市场空间。但是区块链的技术发展到今天呢，之所以存在争议，是确实本身还有许多不确定的问题。这些不确定的问题影响了我们进行判断，并且让我们在采取行动之前有很大的一个纠结。这些问题恐怕是一种新的技术在发展过程当中必然会遇到的问题。这些问题我相信并不会永远的阻挠我们这样的发展。回想过去几十年里面，任何一种新的技术的出现都会伴随着巨大的争议，但是通过发展本身就会消除这种争议，并且推动技术不断的前进。回想起来，我们曾经经历过的很多争议，在今天看来是那么可笑。也许在过去若干年，我们再去看一看今天对区块链的很多看法，也许就无足轻重。区块链应用场景应该是非常非常多，除了我们知道的金融行业，除了像这个物流、保险，或者是自动化以及制造领域等等，都有巨大的应用前景。这应用前景呢，还不仅仅像我们所罗列的这些，更多的应用场景需要我们不断的去挖掘、去探索，甚至许多我们想都没有想到的场景，才是孕育着最大机遇的这样的可能。那么谈了很多区块链以及相关的理解，那我们为什么今天要把云计算跟区块链谈一谈呢？这里就涉及到区块链一些本质的话题，以及云计算所提供的一些独特的价值与区块链技术的结合。那这里面大家知道，云计算是今天在整个 IT 市场当中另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话题。在这个话题当中啊，我们不能回避的是，就是在这个行业当中一些出于领导地位的企业，例如像 Amazon Web Services， 就是我们今天谈到的 AWS。那么区块链它是构建在 IT 基础之上，那么 IT 技术最基本的服务也确保了区块链更有效率的去运行。那么云计算就是这个时代的 IT 的基础设施。那么从云计算角度来说，我们来去选择一个好的云计算平台，也意味着我们会将我们的区块链应用做得更好更快速。那么这是2018年 Gartner 在针对全球云计算市场当中的调研报告。这个魔力象限当中，大家看到了全球6家云计算的厂商进行了一个排比。你会看到处于最右上角的那个位置就是 AWS。 那么同样在全球范围内， AWS 为数众多的基础设施，我们知道在全球有18个区域，55个可用区，每个可用区又有若干个数据中心，物理的数据中心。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云计算提供了一个覆盖全球的庞大的基础设施。这种基础设施的最底层就是我们所谓的可用区，每个可用区又有多个
这个物理的机房，那么每一个机房之间通过庸余的网络供电系统进行这种连接，确保了我们这个系统可以是一个坚固的覆盖全球的可靠的基础设施。这也跟我们构建一个区块链应用的这个目标是契合的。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区块链的应用和场景，它能够以一个更有效的方式运行起来，那么云计算无疑是最好的支撑的环境。那么区块链不断在演进，同样的对于云计算也产生巨大的驱动。那么对于 AWS 这家企业来说呢，它的90%到95%的各种服务都是来自于用户的需求，来自于市场的需求，所以这也造就了我们今天如此庞杂的这样的一个服务的体系。据不完全统计，今天 AWS 的各类 IT 的服务的数量已经超过了125个之多，而这其中绝大多数就可以帮助我们去构建这些区块链的应用。我们熟知的区块链应用场景里面，无论是托链的数据的管理，无论是对区块链数据的实时分析，以及相关的交易通知和服务等等，你完全可以将这些服务通过 AWS 组织在一起去快速的实现它们。同样呢， AWS 也提供这些服务更好的去帮助区块链技术的实现。我们并不认为说区块链通过一种服务能够去实现它，我们需要将各种扎实可靠的基础服务组合在一起，去满足区块链这种协议标准实现和构成。那么一个好消息是呢， AWS 目前也提供了一种区块链快速部署的工具，我们叫做 AWS Blockchain Templates。 通过这种 Templates 的话呢，我们可以对以太坊或者是Hyperledger 的 Fabric 这样的这个区块链的不同的框架，大约在于5分钟的这样的时间开销，快速的在全球的范围内进行这种建立和部署。那么对于我们开发者来说，这何尝不是一个巨大的福利，可以让我们在面对全球市场去快速的去实现一个区块链的架构。那么同样呢，在 AWS 环境里面，这些服务呢也可以很好的集成支持区块链相关的应用协议不断的发展。那么我们也认为呢，在区块链这种应用场景里面， AWS 呢也会不断的将新的标准引入进来，用更新的服务、更好的服务呢，去让我们的每一种新的尝试变得更为有效、更为便捷。这里简单的跟大家分享一些在 AWS 环境里面去构建区块链的一些合作伙伴和客户。那这些合作伙伴和客户呢，他们选择 AWS 原因就是 AWS 全球的基础设施，它的可靠与有效的这些基础服务可以帮助他们更为便捷的去构建这些服务。那么其中呢， R3 呢就是一家非常有意思的应用场景。那么它利用了 AWS 开发了一个名为叫做 Conda 的一个平台，利用了分布式账本技术呢，帮助我们去解决这种跨平台的支付的这样的一个环境。那么这是另外一家这个企业，它构建了一个 Flow Tools 的一个环境，解决的是在金融行业里面的这种支付的这个环境和应用。那这是它的一个架构。PwC 呢和也帮助客户呢实现了一种应用啊，这种应用呢它实现了这种帮助我们呢去完成了在一个保险行业里面保单的自动批复和审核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啊，利用了这个超级账本技术呢去实现了数据的有效的管理。那么这里面呢也包括了相关的一些应用场景啊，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可以跟大家还有一点需要跟大家强调的是，除了我们知道的金融行业以及数据的管理之外呢， Polkadot 呢是 AWS 的一个合作伙伴，那么它利用了区块链的技术实现的是对资产的管理和追踪，利用了数据的更有效的加密信任和这种不可抵赖的特点，实现了更有效的资产的管理和追踪。那么 Unibank 呢是一家这个菲律宾的银行啊，它面向这个农村机构啊，提供了一种这个国内的转账的服务。那么这种转账服务的交易呢，它就利用了超级账本的技术来实现了这种有效的管理。那么还有这个像这个 T-Mobile 也提供了一个身份的管理和追踪相关的服务平台。所以可以看到的是呢，在全球范围内呢，有许多的企业客户开始将他们的应用服务构建于 AWS 上。因为以太坊也是其中一个比较有名的这样的企业，大家可能知道或者是不太了解的，以太坊的基础设施就是构建在 AWS 上。这是以太坊呢在之前我们的一些活动当中呢分享出来的，利用 AWS 去实现它的一个架构。那么对于这个比特币熟悉的朋友应该也了解到这个交易所这样的一个概念。Coinbase 呢是在北美最大的一个
数字加密币的一个交易平台。这个交易平台呢，它的构建也是完全基于 Elliptic 实现的。那么在他们所分享内容当中呢，你会看到在这个交易平台里面呢，不是交易本身啊，数据的管理啊，以及这个大数据的分析等等的，无一例外呢，都选择 Elliptic 帮他们来去实现这样一个目标。那么它也奠定了 Coinbase 在这个行业里面这样领先的一个口碑。跟大家分享的这些呢，只是我们在许许多多区块链企业应用当中的其中一小部分。你会看到呢，除了我们熟悉的数字加密币之外，有许多不同的行业领域都已经开始应用了 AWS 的技术以及区块链相关的这个方案，去一同实现一种新的挑战，一种新的创新。那这里罗列的只是很小的一部分，我也希望在座各位通过我们一起的努力，将这个名单做得越来越多，让我们尝试探索的领域也越来越多。那未来区块链的发展应该会越来越迅猛，随着不断有新的领域的出现，新的技术出现，我相信我们可以尝试的机遇也会越来越多。那么也希望在座各位将我们的区块链应用遍布整个世界，用我们的努力一起来去颠覆这个时代，用一种新的技术、新的思维去改变这个时代。那么坐而论道，不而退而结网，也预祝在座各位应用区块链技术在各自领域当中取得成功。谢谢大家。